草不苦身是名亦名苦。苦谷、地槐、水槐、兔槐、椒槐、野槐、白荆，气味苦、寒、无毒，主治热病发狂，用苦参末加蜜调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十丸，薄荷汤送下，也可用苦参末二钱。水煎服，伤寒结胸，伤寒流行时，感病四五日，胸满痛，大发烧，用苦参一两，加醋三升，煮成一升二合，服后能吐即愈。骨胆、头昏、心慌、发黄，这是大病后暴食伤胃所引起。用苦参二两，龙胆一合，共研为末，加牛胆调药成丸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五丸，生大麦煎汁送下，一天服三次。毒热足肿，用苦参煮酒多擦。梦遗食碱，用苦参三两，白术五两，牡蛎粉四两，共三为末，另取雄猪肚一个，洗净，在砂罐中煮烂，和药捣匀，做成丸子，如小豆大，每服四十丸，米汤送下，每天服三次，久服能使身体转健，食量增加，不再梦遗，饮食中毒，用苦参三两，苦酒一升半，煮成八合，分两次服，取土即愈，雪莉，用苦参炒焦为末，滴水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十五丸，米汤送下，破缸，用苦参、五倍、子、陈皮土等分，煎汤洗患处，并以木贼末敷上，齿缝出血，用苦参一两，枯矾一钱，共研为末，一天擦齿三次，有效。鼻疮流脓发臭，用苦参、枯矾各一两，生地黄汁三合，加水煎浓，随时滴疮上，变身风疹，痛不可忍，咸痰多，夜难睡，用苦参末一两，另用皂角二两，在水一升中揉滤取汁，瓦器内熬成膏，和药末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十丸，饭后服，温水送下，大风赖按即麻风，用苦参五两，切片，浸在酒三斗中，过一个月后，每取酒饮一合，一天三次，宜常服不断。又方苦参末二两，缝在猪肚子中煮熟，把药去掉，病人先饿一天，第二天早晨饮清水一碗后，即取食猪肚，如吐出，须再吃。果一二十后，以肉汤调无忧散五六钱服下，有恶物排出时，即为见效。再服皂角一斤，去皮去籽，煮汁，汁中调入苦参末，另加何首乌末二两，防风末一两半，当归末一两，芍药末五钱，人参末三钱，一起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十至五十丸，温酒或茶送下，一天服三四，同时还用麻黄、苦参、荆芥煎水洗濑。又方治大风赖及热毒、风疮、疥癣等，用苦参去皮晒干一斤，止咳敷炒六两，共研为末，加蜜为丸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十丸，温酒送下，一天服三次，白天两次，夜间一次，皮肤疥赖，手足坏烂，食出黄水，用苦参三十一两，荆芥碎十六两，共研为末，滴水糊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三十丸，茶送下，上下诸漏，或在颈部，或在下部，用苦参五升，在苦酒一斗中浸泡三四天后服下。
裸力结合，用苦参末四两，加牛膝汁调成丸子，如绿豆大，每服20丸，热开水送下，汤火伤，用油调苦参末敷伤处，赤白带下，用苦参二两，牡蛎粉一两五钱，共研为末，另以雄猪肚一个，在水三碗中煮烂后，再捣成泥，和药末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百丸，温酒送下。